我们丢个石头，测试一下它的深度。下面有人吗？200多米的竖井中部出现无底深渊，它的底部又会是怎样的地质结构？刚才听老乡讲，今天我们要去这个坑，就是曾经以前掉下去一个人摔死了以后，那个死者的家属啊，发了24块大洋，请人下去把这个摔死的人吊上来以后，结果他们的顺序搞反了，先吊死人后吊活人，到后头那个活人出来就没几天就吓死了，不知道他在洞里面看见了什么。这是位于杨家湾开林村的一处竖井洞穴，因为洞口处于一片洼地，当地称之为老洼洞。传言让这处洞穴充满了无尽的神秘，至今无人探秘。当年离奇死亡的救援者在洞里是遇到了什么，还是机缘巧合？我们能否揭开其中谜团？敬请期待。这个洞就在一个大山凹里面，那个位置，这就是我们的第一个沉降点，大概在8米多高。这个就是水流在肺岩上切割形成的一个河道，它的真正的入口啊，应该还在前面不远处。从这边过来以后，这里就形成了一个半天坑的状态，洞口很高。在以前呢，这上面是一个多土灰的寨子。刚才我们在上面看到一个大石门，原来是有个栈道的。那个人呢，从上面过栈道的时候不小心一直掉落下来，因为当时这个洞口比较大哈，所以这一块根本都没有石头，是后来垮下来坍塌堆积而成的。这个底下好深啊！经过一段80米的沉降，我们现在已经来到这个竖井的底部，在我正前方又出现一个坑口。这个底下的面积不大哈，非常的干燥，看里面冲下来了好多垃圾。在这段竖井里面发现了这种很大的虫子，到处都是这种虫子的尸体，像一个空壳啊。这个应该是外面的一种马路啊。在夏天的时候，我们经常在树林底下可以看到这种马路。从那个寨子到我这个地方垂直距离是160多米，也就是当年那个人呢掉下来以后就摔死了，后来来救援那个人呢，就在我这个地方啊，把这个摔死那个人拖出去以后，不知道他在底下遇到了什么事情啊，出去以后没几天就死了。在这边呢，又是一个深不见底的竖井。现在是100米的位置了，这个竖井很壮观，完全是在肺岩里面切割而成的，整个岩壁就是刀削斧劈一样，相当震撼。这个地方发现了一个很漂亮的化石，这个不像什么，这么大，像一个贝壳一样。随着我们不断的往下，这个岩层也开始出现了一段一段的，一层一层的，就像千层糕一样。这里马上到洞底了，从上面下来足足的200米，哇塞！下来以后也是很厚的淤层，还是发现了好多这个大的虫子。这边下去一直都是很高的地方，天哪！这些岩层都是水流冲刷形成的，而且它这个质地不一样，看这一层的岩层岩石结构不一样，这一层又是不一样，层层叠叠的。哇塞，超大洞墙，太震撼了！庞哥，这里面起码至少还有300米。这就是一条地下暗河，因为缺水了。好大大厅，这个自然界就是这么神奇，你看，这边是没有动到的，相当于这就是个回水湾，
前面又是一个小的，洞道开始慢慢的变小，哇！而且里面的岩层也是出现一种很奇怪的状态。咋了？前面书记300米悬空300米悬空啊！啊！那石头一点撞击声都没有，直接到底了。来，1、2、3。这不简单啊！不简单，不简单。上。加速度了，我跟你说，石头。这个大竖井刚才这石头输出6秒钟到底，可能会达到200米，有很大的气流吹过来，就是两个大空间中间的一个很狭小的位置啊，在这个地方就形成了狭管效应。这个小변호扇，这个风口位置，哎呀，成懒腰，我去！你怎么到这里睡觉的？翻个这个凹陷处。我们又步入了另外一个竖井，看看，哇塞，身后就是无尽的黑暗。说实在话，我们心里还是多多少少有一点恐惧的。好深呐，直接看不到底。下来30米，看这个岩层，这种岩层质地非常坚硬，水溶是不掉的。把里面的飞岩溶蚀了以后，就这样呈一些像阶梯状的东西。哇，还是看不到底，太震撼了！这个下面还有竖井吗？还有这个大竖井啊，这个可以过去100米，又是大竖井。下来50米以后，这个阶梯般的岩层消失不见，这个底下就是光滑无比的一个岩层。刚才先锋说他到底以后往前行20米，又是一个深不见底的大竖井。哇，这种东西太震撼了！不知道它到底有多深。海螺的化石，螺纹还清晰可见。然后在这边，这也是一个化石，那里还有化石。这个是贝壳，这个纹路看，还是个完整的贝壳。哦，这个岩壁上面到处都是化石，看这些。哎，这里支出来的也是一个贝壳。这个是什么？我的天！螃蟹脚，螃蟹的脚，螃蟹应该是。好，一个尖尖哈。嗯。这是100米深的接头，也就是说我们从上面下来100米了。因为锚点没带够，所以我们这里开始一沉到底。这里下去还有100米。哇塞，好高啊！这里啊，从来没搞过一深200米的垂直竖井。哎呦，大哥，我手都踢软了，这他妈比爬100米都要累啊！啊！下面的岩石非常这样了，7斤多重，主要提纯是提得累得很啊。塞几把毛，你看我这个怎么顺畅啊，老龟？你个老能搞这个东西，哎呀，把我手都累酸了。哦呀，终于他妈到底了！哇，那个去！哎呀，这刺激！哦，笑。兄弟咋样？手软不？把绳子往里面塞嘛。你还转几圈啊？你还转几圈啊？快了，还有2米。2米多高？我操！嚯，这个冲坠呀！这个不难。爬上去1米。哎呀，终于快了。到底了，到底了。到底了，到底了。这种还是不好用，没有绳不好用。
现在这里啊，这里平啊。我腰，你的老腰啊！解开，直接拉着解开。我的老腰啊！你看啊，现在还在往回弹绳子。哎呀，这是什么动物的？牛的吗？反正是牛的。牛的，应该是牛的腿骨，犀牛的。从河道底下的军力纹来看，这底下好久没有发水了。这边还有一个洞岛，现在所有队员都下来了，我们继续沿着地下暗河往前探。没有背着绳子啊？没有啊，没背绳子上哪出球啊？这个水不小嘞。多少年都不发大水了，这里。一直都没水，这个就很奇怪了。这个地下河越走越让人兴奋，太大了。多回头看一下，还有蝙蝠。这地下的淤泥层就像水泥一样，看这种颜色的很奇怪。这洞道越来越小了。啊？像这样的地下河是没有钟乳石景观的，全是灰岩。发现了什么？哇，又是一条地下暗河横穿的，跟我们这成一个 T 字形啊。哦，在上游，下游。它很下游啊。哎，这条地下河。这个地方打起来。啊，下一个，下一把。往下一个走吧。我们刚是从这边过来的，你看这条地下河就是这样，这个方向的。现在我们走这个河道跟主动道形成了一个丁字形的一个地理结构，下面开始变成伏流，我只能爬上去啊。这个岩壁上的岩石外面包裹了一层钟乳石，这里面冲成了那个鱼鳞纹，我们是龙鳞纹。就从这个方向就看得出水是往下走的，往下走的这个鳞片下面是长一点的，冲出了好多小窝。有鱼，啊？圆球，洞球吗？鱼，看有鱼，哦，洞球。从那个小洞里过来，发现整条地下河的水都相当的清澈。再下去，这个积水潭越走越多。为了不踩水，所以我们只能从那些岩壁上慢慢的爬。因为没带潜水衣，在这样的洞穴里面，如果遇到失温的话，是件相当可怕的事情。毕竟离地面已经有300多米高了，也就是说我们现在身处在地下300米左右的一个地下暗河里面。哦，这边是个水潭，这边绕着。7弯8拐的，这底下出现钟乳石了，小型洞庭一个接一个。哇，这个钟乳石被水冲刷的。像不像世界地图？前面又来一个大洞庭。
下瀑布。看起来看一下，它鳗鱼啊太多了，你看有哇，你看，哇，这是什么鱼？你看这大条，来条起来看一下，好多鱼啊！直接拿嘛，你怕要啥？抓邻居抓起来，估计是鳗的。抓一条起来我看一下，看这种鱼估计烤拿的放回去吧。你看这锅，老哥，我操，你看哦，太多了，太多了。鱼啊！而且活性十足。这是洞穴特有的一种西鳞鱼，冷水鱼。哇塞，好害怕，为什么会有这么多的鱼？这是在开会吗？我们拍到这花鱼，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到处都是。太多的鱼了，这里。要有水你就水。看过上千只洞穴，第一次在洞穴里遇到如此多的鱼群。10多小时的探索已经让我们精疲力尽。我们目前所处的位置离存降点大约3公里左右，横穿了2条地下暗河。因为守探，每人所带的物资有限，考虑到安全因素，我们决定原路撤回。像这样错综复杂的地下河洞隙，不是一朝一夕能完全探明。洞穴就跟浩瀚宇宙一样，存在太多的未解之谜，比如本次视频发现的鱼泉，它们来自哪里，是什么品种？还有100年前逝去的救援者，他的死因到底是机缘巧合，还是真的在洞里遇见了什么未知的东西？这些困惑我们的谜团，都需要大量的时间去探索。人类对自然未知的探索从未停下脚步。当我们每探一个洞穴，平安回来时，那一刻内心是满足而激动的。在大部分人眼里看来，这样的极限运动是愚蠢及鲁莽的，在拿生命开玩笑。但是我们人类需要这样的精神。本期视频拍摄到此结束，我是寻乐户外报告，关注我，带你领略更多地下奇景，解密更多奇闻异事。点加号，点红心，点箭头。